阮就是青春的南山的兄哥，一杯早就出门，准备要去顺田园。正手摕日头啊，倒手摕无记，行路轻松有元气，行到潭园边，听人讲台大都市，讲经真怪奇，好赚一个。照相哦。就是青春的南山的兄哥，坐一台吉普车，准备要去游乐池。脚是青草的，头壳绿草的，摇来摇去真有势，看山过影游过溪。我要卖东西，打灯去来山啊哥，就是青春的南山的兄哥，第一次到台北。实在有影风佚佗，无人想讲，衣衫拢无远，人山人海满满是，大家拢是俏美丽。